是校花公主订的第7把键盘，朋友生日快到了，送她一把满改夜魔。现在来配货，首先来一个全新的夜魔叉，沉甸甸的轴体选择透明的搭配瑞雪轴。今天又是一套超级透明仙气的键盘，再来一个黄金护卫吧，简简单单来一套满改声音包，以及键帽选择一个爱心，再来一个透明键帽，齐活喽，开组。上一次公主订的一个水晶屋顶，好多人喜欢的，这次再来一个透明夜魔，全新的夜魔叉。咱们公主眼光真的很好，每次这些好看的搭配我都忍不住想拍个视频和大家一起欣赏一下。这次选的这个夜魔叉，因为它是白色的，白色更百搭，送礼的话不会出错。有人说是败家之眼，也有人说是信仰之眼。他的朋友主要是玩三角洲，所以咱们推荐夜魔。这个是全英文的说明书。夜魔也是做大做强，走向国际市场。那么拿到键盘就是这个样子，背面是一个塑料的，正面是一个铝合金金属上盖，还有一个大大的 LED 屏幕。记住现在样子，我们开始改装。夜魔叉的键帽在依赖夜魔的基础上，也是升级了一个3面透光。这个雪舞轴外观上也进行了一个升级，没有那么透明，呈现一个米白色的，但是米白色也没有透明键帽好搭配。最重要的是夜魔叉升级的一个下灯位，奶白色的轴体看起来秀色可餐，下灯位的灯光效果会更好一些。小上盖分离一下，来换上这份声音包，以及更好的黄金护卫。这是公主第一次组夜魔，之前都是屋顶。像这个剩下的都可以放回来作为一个备用选择。接下来到夹心棉 F24 的白橙金定位板，来一个防尘垫。那么现在登场的是一个钻满堂的瑞雪轴，它有很多种，比如说蝶羽轴也是这种透明的，有粉色有紫色，蛮优秀的，晶莹剔透的感觉。小小轴体拿下，铺一个超绝背膜，按摩 SPA， 底座放回来，装上，来装一套键帽，正面雾透，侧面亮透，一键看效果。OK， 组好啦，一整个雾面的透明感，拨杆拨到最左边就是 2.4G 模式。哇塞，这个灯光好好看啊！一个白光效果，轴体灯光有一种细碎的美，正面很协调，整个键帽是一个正刻的字符，打字看得很清楚。现在来听一下声音表现。今天这套搭配，咱们公主也是千挑万选的，真的超用心。咱们这个夜晚的灯光效果也是超级棒，像很多蝴蝶在飞舞，旁边都是耀眼的钻石。